些晨昏，是否还依然在门前挂一盏小灯，牵引我回到你身边。这款重物移动工具只要安装上这个滚轮，轻松就可以推动重物，比如洗衣机、冰箱、衣柜、沙发、茶几、餐桌都能一个人轻松搞定。家里一定要备一个，说不准哪天需要移动的大件，等用的时候再买，可就来不及了。搬家、搬冰箱、打扫卫生，就用这个带滚轮的移动小工具，就算女孩子在家也能轻松操作。杠杆的原理一翘一拉，任何大件都能轻松移动，承重1200斤，干起活来轻松又方便。到手5件套，刷到视频的朋友可不要错过了，赶紧点击链接来一单。